渔村不可思议翻转，2020年，一家有一个灯会。他们现在在筹备中，这边会成为一座完美区，再坑很多那个装置艺术。这一区会是有那个一系列的灯光秀，随着音乐转换的。然后那一区是灯笼海。1月18号两点开始，这一条路会是彩街活动。